大自然是咱们的家园，大自然里的人类与万物同一母生，人类在大自然里只是其中一个，万物与人类本是大自然的一家人。大自然创造出万物万类是要点缀大地更完美一些的，根本人类是没有资格与权利去伤害或破坏它们的。因为创造大自然不是人类的本事，一旦人类去破坏了，甚至去伤害大自然的万物，就等于伤害破坏自己的家。人类的家不是你现在所住的家才是你的家，而是大自然才是人类与万物共同的家园。人类应当要去保护这个家，也要保护大自然的一切万物。唯有大自然才能创造出最标准、最完美无缺及出乎意料的事。当然，科学家也研究不出大自然的奥妙。其实大自然很希望天底下的人类与万物都能安安稳稳的生存，可是如今这种期望在哪里呢？这全都是因为人为，才会惹出重重的天灾人祸。咱们该醒一醒了，真正要去体会一下大自然里的万物是同一母生，也是人类的家人啊，绝对不能伤害他们，更不能去破坏他们。大自然太疼爱人类了，担心人类吃不惯大自然所赐予的食物，所以在大地上不断地供应无止境的食物，希望人类吃得健康又长寿。可是到目前为止，人类到底明不明白大自然所赐予的一切呢？如果明白，还会一而再再而三地去伤害及破坏无辜的大自然一切万物吗？万物是人类的家人啊，是同样住在一个大地上的，咱们是拥有同样的空气，也同样拥有一个太阳。人类与万物是生存平等的价值，生存价值不是人类赐予的，而是大自然所赐予咱们的。唯有大自然才是真正有这个资格淘汰或不淘汰天底下的人类与万物啊。其实咱们都知道，大自然创造出人类是在万物之上，也扮演着非常重要的角色，那就是扮演着有使命又有任务的角色。人类的使命就是要共同保护这个地球，保护大自然。人类的任务就是要不断的去呼吁，以及带动人类共同去热爱大自然，热爱天底下一切生命的尊严。我爱大自然，大自然是咱们的家园。我的分享就到这里，如果喜欢这篇文章，就请大家按个赞，然后记得转发给更多的朋友，谢谢大家。